你个败家老婆又买？这是乳胶冰丝凉席，里面填充的是整张的萨瓦迪卡的乳胶，表面是这种凉而不冰的冰丝面料，又舒服又不凉人。现在夏天太热了呀，这个3件套你看一下才多少钱？关键还配了运费险，都是 A 类的面料，填充物乳胶，摸上去就 Q Q 弹弹的，冰冰凉凉的。你看它这个床垫上面做了包边，整套上面也做了包边包条，做的精不精致？它整张乳胶床垫呢都做了这种固定的航线，你机洗它不起坨不变形，4个角上呢全是防滑点和防滑条，你就铺在床上吧，不用担心它会跑来跑去的。它这个颜色尺寸还挺多的，91.2米，135，你家里有学生住宿的时候带到学校里去，是不是嘎嘎香？真的超级舒服凉快。我们寄宿那会儿怎么没这个好东西啊？它现在就新品冲销量买，才卖这个活动价格，母婴级的乳胶冰丝凉席3件套，还配了运费险，真的只有买到才知道它有多值。在这个凉席上睡觉的时候，一定不要穿睡衣，一定要贴身睡，真的太舒服了。我前后后用了3床，它是冰感面料的，人家自己都说了，贴身小空调，谁用谁知道。有幸与你相爱，一生为你而来，有幸你原配，要和你一起看。这是最近非常火的凉席，摸上去像床单一样，超级柔软，但躺上却会全身冰凉，比普通凉席要凉得多。3伏天睡觉不开空调也不会觉得热，并且也不用担心身上或者脸上留下凉席印。总之非常好用，夏天舍不得开空调的人可以试一试。天气越来越热了啊，像这种乳胶凉席我都是提前备上，摸上去凉凉的，贴身特别舒服，颜色超好看啊！最重要的一点是能整条机洗，怎么揉都不会变形。依然随时可以为你疯狂，因为爱情怎么会有沧桑，所以我们还是年轻的模样，因为爱情在那个地方。夏天开空调怕冷，开风扇又怕热的，都快去整一床这种巨凉快的乳胶凉席。关键你看我1.8米乘2米的尺寸，还送多2个整套，才多少钱？商家也就是冲夏季新销量才有的这个价，一整张都是乳胶填充的，加上凉感的冰丝面料，躺上去跟水床一样，不仅凉快清爽，还巨柔软，就不像普通凉席那样硬邦邦的，而且它凉的刚刚好哦，比开空调还要舒服。4个角都有固定绑带，背面还有防滑颗粒，就算打滚100次也不移位，一整个做工走线都非常好，图案还是活性印染的，脏了还能直接机洗的。关键这个价3件套还带运费险呢，可别等天热了再买啊，到时候指不定涨价又断货呢。天说热就热，和我一样不喜欢睡凉席又怕热的姐妹，你就学我整一床这种乳胶凉席，现在反季买是真的巨划算。看我这个是1.8米乘2米的尺寸，再加2个大枕套，你们看看才多少钱？还是旗舰店发货，带了运费险呢，品质也是嘎嘎好，面料都是做的这种 A 类母婴级别的，小宝宝也可以放心睡。夏天不喜欢睡凉席又嫌热的，你就跟我一样整一床这种乳胶凉席。我这个是1.8米乘2米的大尺寸，再加2个大枕套，现在反季清仓，你点开这个链接看看才多少钱？而且它整张都是加厚的乳胶填充的，又软乎又舒服，就不会像普通的凉席那样硬邦邦的，还会硌得难受。这个贴身睡吸汗又透气，凉凉滑滑的，夏天不开空调都很凉快，而且还是 A 类母婴级别的面料，老人和小孩都可以放心睡。这是抖音最近非常火的凉席，摸上去像床单一样的柔软，但呢躺上却会全身冰凉，比普通的凉席要凉得多。3伏天睡觉不开空调也不会觉得热，并且呢也不用担心身上或者脸上留下凉席印。总之非常好用，脏了直接机洗，夏天舍不得开空调的人可以试试。它整张都是这种加厚的乳胶填充，就不会像普通凉席那样硬邦邦的，还会硌得难受。这个贴身睡着就是软乎乎滑溜溜的，又舒服又凉快。4个角都带了固定绑带，并且背面还全都是这种防滑颗粒，随便你在床上怎么折腾它都不会打滑乱窜。4个角还有固定绑带，还都做了这种防滑的颗粒，随便你在床上怎么折腾它都不会打滑乱窜，而且全部做了包边包条定点压线的，脏了直接机洗，就很好打理。链接里面花色老多了，关键这个价还要运费险，你们刷到还有货就赶紧去冲。姐妹们，你们快看看我手里这个乳胶凉席3件套的价格，太惊喜了！它可是 A 类母婴级材质的乳胶冰丝凉席，我之前刷直播间看都要卖100多呢。而且你近距离看一下，这个质量真不错，一整套都是这种加厚的乳胶款，摸上去软软糯糯 QQ 淡淡的，而且是这种冰丝凉感面料，就是你不开空调都凉飕飕的，可舒服了。铺在床上特别板正，也不像床单一样爱起就打褶儿。关键它反面还都加了防滑条，这样就不会四处乱窜了。做工细节都是肉眼可见的好，脏了直接扔洗衣机里洗，都不用担心气球掉色变形。就这个价格，到手是3件套，不但便宜，而且还有运费险，收到不喜欢你退了都没有问题。夏天开不了空调的，这个咱们可以试试。天气慢慢热起来啦，像这种乳胶凉席我都提前备上，摸起来像床单一样，超级柔软，但躺上去超级冰凉。3伏天用上连开空调都省了，表层冰丝材质，躺上凉而不冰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建议都买一个。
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像这种冰丝乳胶凉席我都是提前备上。它是冰柔丝的面料，非常柔软，摸上去冰冰凉凉的，贴身睡特别舒服。而且它是 A 类母婴级的面料，大人小孩都能睡。关键它可以整条机洗，怎么揉都不会变形。重要的是花色超级漂亮。